店内突然传出一阵吵闹声，吓得好几个人都探头查看。原来闹事的是这名黑衣男，他突然跑出店外，在马路上气得跳脚，打开汽车车厢，拿出一把镰刀，再往店里面冲，马上被其他客人拦住。隔壁店的店员也吓得赶快闪躲，报警求救。他也不太敢看，那时候就是跑进来就这样嘛。店内监视器也拍下这名黑衣男冲进店里，是为了要彪骂最里面这对男女。地点在新北市淡水中山北路这间广东粥店。事发当时还没进入3级警戒，店内坐着不少客人，全被吓坏。女客人莫名被彪骂，吓得她跑进店里面求救，但这名男子自己越骂越生气，甚至还跑到机车上面拿出一把镰刀，冲进店里面要坐实攻击。当天晚间8点多，这名余姓男子在店内莫名对一名江姓女客人彪骂，说她是不是得了新冠肺炎，怎么可以对着人咳嗽，有没有礼貌，辱骂了一连串的脏话，自己还越讲越气，从机车上拿出一把镰刀，想要冲进店内，被旁人拦阻。由于监视器拍得一清二楚，余姓男子被检方以恐吓、公然侮辱等罪嫌起诉。那女生吸在里面，我看到她为什么会这样，她就说外面有那个客人吓到她，我就安慰她这样，有一点点眼眶泛红啊，就觉得害怕，你一看就知道她害怕啊。只是当下这名余姓男子不满别人咳嗽，自己却连口罩都没戴着，指责别人之前可别忘了先检视自己的防疫措施是否完备。TVBS 新闻蒋木宇和关颖新北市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要开启小铃铛哦。还有，下载 TVBS 新闻手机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